今天为大家介绍这个 WSP 怎样注册的流程。这个 WSP 的申请刚刚4月9号被可接受开放，让大家去申请。现在我为大家示范怎么申请这个WSP。首先，我们先到 prehadin.potesov.gov.my 这个网站，然后点击这个 permohonan bulan pertama。进来过后，你可以看到上面这里是申请的条件，然后开始填写你的表格，这里填写你的公司 SSN 号码，或者是如果你的银行户口 是用你雇主个人的银行户口的话，是填写你雇主的 IC 号码，然后银行的户口号码、银行的名字、公司的名字、雇主的 E 号码。然后选择你是什么行业，然后填写你的行业是做相关什么类型的服务，或者是你生产什么产品，然后你公司的地址、电话号码、fax 号码、email， 还有你公司有多少名员工，然后这里要选择为什么你公司的收入会减少，然后填写你有多少个员工的薪水是高于4001令吉以上，然后这里是填写你有多少名员工是要得到这个薪金补助，最多达到200名员工，然后这里是填写你有多少名外籍员工。以上这就是这个表格的第一部分，现在我来为大家介绍这个第二部分。第二部分的第一个，你需要上载这个 PSU50 的阿冠，你可以点击这里下载这项表格。点击进去之后，你看到这个 PSU50 的阿冠表格，跟上次的没有什么大差异，只是填写你的名字、IC 号码、地址，然后你是成为老板或者是老板的代表，然后你公司的名字，还有你的E-number。然后在这下方填写你的名字、日期、签名，然后公司盖章。然后第二项是这个公司员工的资料，你需要下载这个 Excel file， 下载过后填写你是第几次申请，或是第一次，然后你公司员工的资料填写下去，填写过后，第三个。在那 SSN 就像是封卷那些，然后第四个这个 ID 本的那张片呢是新的文件，是需要你上载上去的，这是一封信，你需要下载，然后放上你公司 letterhead， 然后填写你申请这个公司银行户口时候使用的公司注册号码、名字、电话，还有你的 email， 这个号码。如果你不确定的话，你可以打给你的银行去跟他确定。然后，这个Salina Penyata account bank perusahaan案，你需要上载你填写这个银行的那个 statement， 你只要上载它的第一面，它的 cover 就可以了。然后，Salina Penyata perusahaan，你需要上载你的财务报表。填写完还有上载了这些资料过后，你可以点击这个函发，点击过后你会拿到一组号码组合，然后你可以回去这里 ，Tema Permohonan 点进去，点进去之后你可以填写拿到的号码，然后点击，然后来检查你这个申请的表格，申请的进度。以上就是我的分享，谢谢。